滚筒带动，同时压平它的弧度。虽然钢板从另一端出来时还略带着小脾气，不过在摆臂和机械手的安抚下，钢板成功被裁切成了特定的长度，并且在上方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现在操作员利用压滚机对钢板进行弯曲，使其形成一个圈圈，再转移至焊接机将两端固定到一起，画面感顿时火花四溅。打铁要趁热，在焊缝还没凉下来前，紧忙来到这里轻轻一刮，多余的边料很容易就会被去除。迎接钢圈的是一台重量级的液压机，机器对其施加吃奶的力气，使两端形成喇叭口的形状。压制好的轮网排着列队，进入了一系列的滚筒，在这里轮网的内部将会成型。滚压出来的胎圈座就是用来嵌入轮胎的，这时候它的边缘会变得不规则，因此需要对其再次修剪。完成后，接着就可以把轮缘置入到轮网了。随着轮网的转动，工人用喷枪加热它的外层，刚才遭受高温的灼烧